闻佛音，见佛法，欢迎各位师兄收看今天的节目。生命是人类永恒的话题，没有任何人能跨越生命的限制，健康就成为了人们首要关心的问题。维持健康才能对自己的生命所有保证，若无健康，何谈生命？在现代科学的加持下，饮食、医疗等诸多方面都有所进步，但古人的智慧亦不可轻视，他们对于健康的一些考量对于今天仍旧有所启示。比如曾有这么一则古人的告诫：辰时壮火，午泄残精，命短阳衰。这则告诫主要是指这两种对身体有负面影响的方式将会导致命短阳衰，大家千万别不当回事。什么是辰时壮火？从中医的角度，人乃有形体，阴阳相成，一旦阴阳失调，不管偏盛偏衰，都会导致人体生病。这句辰时壮火的作用也是基于这种中医阴阳的理论总结出来的。这四个字的意思为，在早晨刚刚起床的时候，人体的阳气刚进入缓慢上升的阶段，在这个时期不能急躁上火，否则容易壮火伤身，一旦火气过盛，身体的阴阳平衡一样会被打破。那么什么是病火呢？其实这就相当于情绪上的压力，也就是说，若是一个人的情绪太激烈，就会对身体的健康产生影响。因此在保持良好的饮食习惯的同时，也要注意控制情绪，以保持身体的平衡和健康。有这么个故事，在很久很久以前，有个村庄里住着一个老人，他已经活到了很高的年龄，村里的人都很羡慕他，认为他一定掌握了什么长寿的秘诀。于是有一个好奇心强的年轻人决定去拜访老人，希望能够得到一些长寿的建议。当他到老人的家中时，老人正在院子里打扫，他看起来非常健康和精力充沛，一点也看不出年龄的痕迹。年轻人向老人请教养生的方法，老人便给了他一条非常珍贵的建议：辰时壮火，午泄残精，命短阳衰。老人解释说，早上起来要保持愉悦的心态，不要与人争吵，因为一旦生气，就会让体内的病火更加旺盛，损耗人体的精气。而在中午时分，要及时排解体内的残精，以保持身体的平衡和健康。如果长期保持这种状态，就能够延缓衰老，增强体质，实现长寿的目标。年轻人听完老人的建议，非常感慨，他觉得这个世界上最重要的东西不是富贵荣华，而是健康和长寿。于是他开始按照老人的建议行事，每天保持愉悦的心态，及时排解体内的残精。经过一段时间的坚持，他发现自己的身体变得更加健康，也更加充满活力。其实中医对于早晨的要求并不只是这一个，比如早起并不能过猛，人们处在睡眠状态时，气血运行十分平稳。如果你乍一下起床，全身的血液瞬间调动，这种突然性对身体并不好。这种骤起对年轻人可能影响不太大，但是对于中老年人或者三高群体就不友好了，甚至对心脑血管都会有一些影响。起床时稍稍活动一下，让血管脏器逐渐适应血液流动，和缓身体。除此之外，中医并不支持早上起来就喝凉水，中医理论所求者乃平衡二字，凉水碰到人体的均温，会对人体在早上刚刚生发的阳气带来一定的损伤和冲击。这也一样扭转了中医所求的原理。按照中医所述，人体同样需要遵守宇宙自然运行的规律，你清晨喝凉水，那么人体刚刚生发的阳气便会被浇沉，如果长期这样，就会导致阳气不足，继而产生其他的不良现象，比如引起一些感冒、肠胃不好等其他一系列的情况。由此可见，清晨还是十分重要，多多注意这些有利于健康。除了早上要注意这些事情，中午也有一些需要注意的事情，比如午不能泄残精。如果你在中午进行大量的运动，就会导致精气不足，那对身体并没有什么好处。然而在这个喧闹的世界里，有很多人却忽视了这一点。他们以为忙碌才是生活的主旋律，无论是在家中还是在工作场所，都要保持高度的警觉和活跃。然而这种高强度的生活方式却很容易使人的精气不足，进而影响健康。就像一个年轻人每天中午都在办公室里工作，
不知疲倦地打字、开会和接电话。他觉得这样很正常，甚至认为自己很能干。然而，慢慢的，他开始感到身体不适，经常疲倦、失眠、焦虑，甚至患上了一些慢性疾病。最后，他明白了自己犯了一个错误，没有给自己足够的休息时间。其实，中午的午睡不仅可以让我们恢复精气和体力，还可以提高我们的工作效率和学习能力。许多成功人士都喜欢午睡，因为他们知道这样可以让自己更加充满活力和创造力。因此，无论是在家中还是在工作场所，我们都应该给自己留出一段午休时间，让自己在这个养阳气的时刻得到真正的放松和养护。在当今社会，很多人都对自己的身体健康缺乏关注，熬夜、作息不规律、生活压力过大等问题屡见不鲜。这些不良的生活方式不仅会使人们在晚上难以入眠，也会影响第二天的精神状态。很多人因为习惯性的睡得晚，导致第二天起床也比较晚，错过了中午养阳气的好时光。正常的作息规律是早睡早起，中午休息，这样才能使身体得到充分的休息和恢复。然而，很多人都无法达到这个标准，他们可能因为生活压力过大，精神紧张，难以入眠，也可能因为生活习惯不规律，导致作息紊乱，影响了身体健康。所以，在中午一定要做好养精蓄锐。在一些书籍之中记载，午时养生最好的时间为中午11点到下午1点之间，这是最佳时刻。而在这段时间，我们要做吃好午饭，睡好午觉，以此修养精气。一般稍微了解过的人都知道应该睡子午觉。子时所指是晚上，过了子时，阴气下降，阳气上升，此时睡觉有利于养肝。从中医角度上看，子时是肝经运行的时间，因此最好在子时就寝。午时，阳气至盛，过了这个节点，阴气便会有所上升，因此需要人们小憩一下，以此适应阴阳转换，促进心肾相交，并保证下午乃至晚上精力充沛。最直观的表现就是人体会自行表现，一般人在午饭后都会犯困，其实这就是人体自行调节所触发的表现。如果在午间犯困时，就先好好休息。当然，很多人是不去休息的，如果你强忍困意去做事情，很容易导致心火上炎，耗伤心血，这些对人并没有什么好处。明明十几分钟就能扭转的情况，为何不去小憩？值得注意的是，午睡不能睡太久，大概半个小时就足够了。如果你睡的时间太长，容易影响晚上睡觉，那就会导致恶性循环。万事万物尽皆有度，不过度乃为好。这里还有一些睡子午觉的小注意，不妨可以看一下。第一，必须要保护好自己的肚子，天气再热，也要再盖上自己的小肚子。第二，小心穿堂风，睡觉可能会排汗，如果有风口，那反倒会影响健康了。第三，午休不能过于随便，大多数人会睡，但都是将就将就，比如趴在桌子上将就一下，这并不是好的做法，会影响脑部供血，午睡醒后容易导致眼花、头昏、乏力等症状。如果你能做到早上和中午的这些，自然就能够保证身体的健康。如果你不仅没做到，反而经常辰时撞火、午泄残精，那肯定会影响你的健康，最终导致命短阳衰。当然，不只是早上和中午需要注意，晚上同样也有一些需要注意的事情，比如晚上不能进行剧烈运动。如果你这么做了，就会使你的大脑处于兴奋状态，短时间根本无法平复，那你怎么进入睡眠状态？毕竟你迟迟进不了睡眠状态，就会心烦气躁，最终影响你的睡眠质量。刚才已经提到了子午觉，这里不再赘述，如果你过了那个时候睡觉，对身体还是会有一些影响。除了不能做激烈的运动，睡觉前最好不要做一些刺激的事情，比如看枪战片、打麻将，这些都会导致人体兴奋，一旦处于兴奋状态，就很难睡眠，无法保证睡眠。怎么养身？很多传统中医以为先睡心后睡目，简单来说就是你在睡觉之前一定要把心平静下来，也就是刚才提到不能做刺激大脑皮层的事，只有保证身心平和，才能保证睡眠质量。
中医对于晚上的限制不仅仅只有以上两点，还有一些，比如不能在晚上吃保养品，什么钙片、维生素都不可以，这些同样会影响肠胃，给肠胃带来一些不必要的负担，这样也会影响睡眠。很多人喜欢的宵夜也是最好不要做，当然你饿得没办法，那要尽快补充能量。除了这种情况，晚上还是不要吃宵夜。传统中医表示胃不好则寐难安，正是这个道理。正常的饮食在睡前的两个小时就应该停止，否则胃酸会继续排泄，肠胃负担由此加重，因此宵夜最好不要碰。不止宵夜不行，晚餐都不能吃太饱，七分饱足矣，以此防止肠胃不适导致的睡眠质量下降。以上都是中医和古人的一些告诫，尤其是辰时撞火、午泻残精，那是非常不健康的生活方式，最终会导致命短阳衰。为了保证自己的健康，这些告诫和中医建议还是稍听一些，毕竟健康弥足珍贵，生命更是只有一次，不要失去了才懂得珍惜，那时悔之晚矣。不要做任何让自己后悔的事，生命健康如此，人生也如此。好了，今天的内容就和大家分享到这了，我们下期节目再见。